哦，这个有够难控，又是半血开始。没力，好像好多了。血量还有，还可以撑一把。最后那个控制超级难控，
我靠！メタルギア。潜能解放，变了。
极原生命体，哦，漏，我看到我漏了三个。Leia Games
他血量要到十等才可以，才可以走到比较好的那个剧情吗？看他后面那个有缺就知道是有差异的。跳了三个成就，我看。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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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救赎，复仇之徒，拿了一个叫复仇之徒的成就，结局成就吧。二六啊，我差四个，有办法看到是在哪里有漏吗？哦漏！哦有哎、欸，他会讲、欸。我从最前面开始拿，后面漏了两个。这里漏一个，这里漏一个，哦，蛮前面的时候漏的，啊漏，拿一拿，啊啊漏，在哪里？不要隐藏你自己！我靠，这个时候什么都没有，这个时候只能单点跳跃，完了。我已经忘记这游戏就单点跳跃要怎么玩了。好，我看懂了，我知道我漏哪一个。奥拿，too easy。然后咧，我可以跳出去吗？可以 ，nice 啊 ，nice 啊 ，easy，easy。好，这边有三个，我看我漏哪一个。哦、，easy。Here， 这个原本好像就一颗放在这边，我拿了。没想到早期的难度是这么的写意轻松，瞄准角度跳就好了。这游戏不是给一般小鸡鸡玩的嘞，这游戏难度还蛮夸张的。而且那个难度跟这个根本没有差别，他拿的是即时陷阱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嘿，嘿，嘿。喂，新加坡！都文杰，干！喂，新加坡！
这里吗？哦，干，应该是这里哦。Oh yes！ 这个，哎，不对啊，是这里吗？我记得有一个在下面呢，就是那个超级大电风扇那里。咦？咦？好像是这里才对呢。这边这一个就很明显的会拿掉了，那可能要探一下。哎、欸，这样子吧。嗯，哦，就是这里，找到了。Oh no！Found you! Gun!哟，竟然是打架的区域了。在哪里？在哎、欸，靠北，这我不是拿了，它是有两个，是不是？那另外一个会在哪里？
觉得这一区真的最难。不过已经知道打法 ，easy， good， 啊，是有多难？谢谢两百点啊！那个嘞，我没有看到球啊，没有看到补血球球。好、啊，左边看到了，原来是肉在这儿。啊，干，抓起来！要多久、哦？干！哇！他的过去，终于完整啦！废的。哎，不对啊！第一阶段是那个哈，哦，我觉得第一段考操作真的很靠北，第二段好打超多。
数出局出到八分的学生。一掌拍烂，不是啊，我觉得这个考操作是最困难的。我现在算是知道他会干嘛，所以就还好。我就摸透你了，秘法飞弹。这样简单多了，这打上面真的比较困难。北斗七星，摸透你啦！哎，靠北，那有攻击犯病。
哦，太低。先睡了，大哥晚安。八八八。Medicals，
哎、欸，那边不算。哇，把他砍了，竟然是满血。
忍者外传半刚诺。最初目的 ，The End， 破了。概念设计，美术稿，恶心。原来都用那种怪东西是独眼人形怪，美塔鲁基亚 ，Black Moon， 死狗。这个是死狗还是希纳波啊？看起来是希纳波，死鱼、死鸟。背部充能，有扩散伤害，水啊！美术画廊，哦，原来左右两边那个是这种怪物。哇，他们还有各自代表的图案，好酷啊 ！Sonic， 感谢。万圣节活动吗？嘿嘿嘿嘿嘿，有一些美术设定节蛮可爱的。完成度 94.13，
哪里？这是那个吧？这是球啊。哦，想想也是合情合理的，一堆人都直接略过，连读都不读。过去事件。终章之前的特殊事件。余波。死亡次数357，破关啦，哥哥，雨水这，有一些隐藏的东西没有拿，就是更深之处，读取一只异常感染者。好了，这样这一款也破，这款算短的了，蛮好玩的，难度有点太高，小鸡鸡应该是打不赢的。好，我记得我超多序号哎，丢哪去了？哎，好，总之是玩完了一款游戏了，之后要干嘛？我们的研究吧，已经月底了呢，就快要过年了。哈哈哈！今年不知道怎么好没事干，可能是一直在忙事情的关系吧，没有那种快要跨年的心情，怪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边了，感谢各位观看，再见。